他是一个在我店里买东西的人，那个人是路过的，不做辅助的话，他是走过了，可能人当时快没气了，给他做个辅助，等到救护车来之后，然后接走，他没说啥就走了。但是说啥都有呀，有的说你见义勇为了，要万一人要走路咋办？我拍个视频上第一，见证一下子。英雄事迹才能挺身而出，见义勇为，说明这个人品还是不错的。这事情结束后，跟聊天了，我在部队上、曾经去练过这件事情。